11。门一开，钱钱友傻眼了，里边的一对男女青年，钱钱友根本不认识。钱钱友想跑，被民警给拦住了。民警问这对青年男女，你们是哪里来的？男青年拿出了结婚证书说，我们是旅行结婚。民警核对结婚证后，证明是一对新婚夫妇，就说，对不起，打扰了，你们休息吧。民警对钱钱友说，你认识他们吗？能说出来他们的名字吗？钱钱友说，我看错了，对不起警察。民警说，跟我们到派出所走一趟。钱钱友来到派出所，民警说，你这是报假案，应该拘留。钱钱友一个劲说急于见与范子楠的事儿，民警说，男女恋爱的事我们无权干涉，看来你是别有用心。民警拨打了附属医院的电话，说钱钱友报假案，让单位来人把钱钱友领走。医院领导给钱钱友的父亲打了电话，钱钱友父亲找北京的熟人到派出所说情，派出所教育了一下就让钱钱友走了。钱钱友胆战心惊地回到了直辖市，单位领导对钱钱友什么也没说，把事情给压下了。鲁大麦与吴珍结婚时，钱钱友也参加了婚礼，范子楠主持婚礼。当范子楠跳舞时，钱钱友又晕倒了，被旁边的护士长发现了。护士长又是喊人又是掐人中，五分钟钱钱友才缓过来，大家都围过来看钱钱友。钱钱友说，这几天劳累过度，晕倒了，阴阳失调了，不要紧。科主任说，你还是检查一下。钱钱友第二天找知名老专家看病，老专家号了脉，又问了病史，老专家说，你是肝阳上亢，气血上逆，应该用镇肝息风汤。吃了几剂药果然好转。过几天钱钱友又出现没和气症状，自觉咽中如有物阻，吐之不出，咽之不下，胸膈满闷，非常郁闷。老专家又给开了半夏厚朴汤，行气散结，降逆化痰。服用20天后，症状也明显好转。不久他又小便浑浊，尿失涩痛，淋漓不畅，口燥咽干，舌苔黄腻，脉滑数。老中医说是湿热淋症，就是尿路有炎症，给开了八正散，去掉木通。用了5剂药明显好转。半年多过去了，钱钱友疾病一个接一个，根本不能正常工作了，身体和精神就要崩溃了，当然也没有心思再弄事了。钱钱友不思过，反而认为一切都是吉遇见的错。他总是想，你不在背后议论我，我能盯上你吗？你不和范子楠在一起，我能打范子楠的主意吗？你不去北京，我能被带到派出所吗？我两次晕倒，表面看与范子楠有关系，实际根子在你身上。他越想越气，又出现眩晕和严重的失眠。第二天，钱钱友把初大夫叫到家里训话，对初大夫说，你知道你最大的毛病是什么吗？初大夫说，我能有什么毛病？我没偷没抢。钱钱友说，你最大的毛病是扯老婆舌，天天传闲话，给别人制造矛盾。初大夫说，我不是向领导汇报吗？别人说你坏话，我就生气。钱钱友说，我的事你也向别人汇报吧，你也没少说我的闲话吧。初大夫说，怎么能呢，我还等您老提拔呢，我在别人面前都说您好话，说您一眼就相中范子楠了，一看范子楠就晕倒。不是晕倒，是爱得太深。钱钱友说，住嘴，你就是我的小人哪，穿闲话太可怕了，你给我滚出去。初大夫心想，你是什么东西，不学无术，报复别人，我天天像狗一样围着你转，现在落得这个结果。钱钱友患眩晕症和尿路感染，看了10多位医生没有好转。他走路不稳，尿急，尿频，非常痛苦。听别人说，城南一家区中医院有一名青年医生，专治疑难杂症。钱钱友周日早7点就来到了这家医院。医院门里门外全是等待的患者。钱钱友问患者，这位医生水平如何？大家说，不管患什么病，你吃他5剂就能好转。吉大夫可年轻了，才20多岁。钱钱友一听吉大夫就傻眼了，难道是吉遇见？他猛地向前冲去，打开诊室门一看，果然是吉遇见，差点喊出声来。钱钱友想，好小子，你假日外出赚钱，你跟医院领导打招呼了吗？钱钱友转身走出大门后又站住了，心生一计，我跟你做一笔交易。钱钱友想，如果把吉遇见的事情汇报给医院，或许批评几句就完事了，不如先让吉遇见把我的病治好，然后我开家诊所，让吉遇见假日给我打工。钱钱友等到下午5点半，吉遇见才出来。钱钱友非常热情地招呼道，
遇见哪？辛苦了，我等你一天了，我想请你给我看看病。吉遇见先是一惊，马上冷静下来，高兴地说，钱院长啊，你好，你那点小病我能治好，不就是眩晕和尿路感染吗？不是什么大病。钱全有说，那太好了，我先谢谢你了。遇见哪，在这干多长时间了，没少赚钱吧？吉遇见能跟钱全有说实话吗？吉遇见说，没来几天，就是帮朋友忙，还没有拿到收入呢。钱全有说，咱们找一家饭店聊聊。吉遇见说，好。俩人来到一家饭店，点了四个菜，六瓶啤酒。钱全有说，咱们之前有些小小的不愉快，都不怪你，是我性格不好，多多原谅。吉遇见说，把话说远了，你是老大哥，说小弟几句算什么？钱全有说，全院我最佩服你，专业知识方面你功底老深了，你跟老专家实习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了，你是咱们医院的顶级专家，为人处事上你也是数一数二的，性格耿直，你不像有的人花花肠子弯弯肚子能吞镰刀头子，你说话直来直去，这样的朋友好交，我和你交定了。吉遇见心想，你就是花花肠子弯弯肚子，你经常吞镰刀头子，你又有鬼脸子了，想求我，我不能不给面子，毕竟还在一个单位工作。吉遇见说，钱哥，你有什么事就说，我能帮上忙的一定帮。钱全有说，我吉老弟爽快，现在各行各业都放开了，咱们医院还不让医务人员兼职，老专家退休后都返聘到本院出专家门诊，咱们还想端铁饭碗，还想致富，就得想两全其美的路子。我受到你的启发，想开办一个中医诊所，你每月出几天诊，纯利润咱们五五分成，每月我能挣300元就满足了。吉遇见想，真是尺有所短，寸有所长，这个弯弯肚子观念真超前，我都没有想到这一招。吉遇见说，钱哥，我同意。钱全有，我明天开始操作，估计需要半年能把手续办下来。两人各自回家，吉遇见把巧遇钱全有的事说给翁若梅听。翁若梅说，钱全有成立中医诊所，尤其让你给他打工，你们业余赚钱的事就捆绑到一起了，钱全有也不能向院里说你业余赚钱的事了，咱们多赚一年是一年，多赚一个月是一个月。吉遇见说，现在什么年代了，他钱全有告诉单位领导也只是批评教育，也不能从根本上杜绝，我考虑的是国家培养我们，我们要为国家做贡献，只要单位留我，我就在单位工作。翁若梅说，你净说书呆子话，只要为患者服务，在哪儿干都是为人民服务，你省级医院的医生是为人民服务，基层医院的医生就不是为人民服务吗？吉遇见说，你说的有一定道理。翁若梅说，省级医院的医生职位必须保住，这对于别人是可望而不可及的工作，现在乡卫生院的医生都很吃香，何况我们省级医院的医生。吉遇见说，现在到大医院看病3万1块，挂号等，候诊等，交费等，大夫看病就几分钟，目前又流行不必要的检查，患者来了先开一大堆检查单，一片药没开已经花掉很多钱了。翁若梅说，每天找我挂号看病的人很多，他们没有熟人，连挂号都挂不上，大部分患者的病其实在基层医院就能解决，但大量患者都涌向大医院，原因是基层医院缺少专家和设备。吉遇见说，我们医院也一样，如果基层医院或中医诊所就有专家，这些患者根本不用到大医院就医，中医望闻问切就可以，不用什么设备，这是中医的优势。翁若梅说，看来我们的专业选对了，医生越老越值钱，你们老中医90多岁了还出专家门诊呢。吉遇见说，医生老了，临床经验丰富，更受患者信赖，中医是一门学问，也是一门技术，当然更是一种文化。翁若梅说，我们要能工作到90岁，就意味着退休了还能工作30年。吉遇见说，相对来说医生的工作时间长。翁若梅说，以后放开了，医生可以兼职了，我们正式工作是公立医院医生，业余是私人诊所的医生，两者兼顾。吉遇见说，我现在就是两者兼顾。翁若梅说，赚钱可能影响你的学习呀。吉遇见说，无论工作怎样忙，我也要每天读2个小时书，我读书是一种乐趣，不但读中医书，还要读西医书，读文学书和经济学书，我要读它100年。翁若梅说，古人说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读透读懂一样挣钱。吉遇见说，
我们谈了这么长时间都是围绕钱赚，是不是庸俗了点儿？”翁若梅说：“不庸俗，以后干什么都需要钱，尤其刚刚解决温饱的人们都要为钱而疲于奔命。挣钱没有错，错的是不挣钱还给社会造成负担。如果我们都能养活自己和家人，本身就减轻了社会负担，社会负担减轻了，就能向前发展了。”吉玉见说：“我还坚持我的观点，有饭吃，有书读，有工作干就满足了。”翁若梅说：“我永远支持你的观点，永远跟你走，因为你书读得多，读得好，你才能成为优秀的医生。你不是书呆子，你是学以致用，不但解决了患者的痛苦，自己也得到了应有的回报。”吉玉见说：“很多人，包括我的同学，都认为我是书呆子。”翁若梅说：“他们目光短浅，才把你看成是书呆子。”钱钱有这一天又找吉玉见，商量了许多开诊所的具体问题。上班后，钱钱有向院长建议，把医疗工作放到基层，专家资源下沉，与县区医院合作，拓宽患者来源。白院长说：“现在我们医院患者爆满，医生都不够用，但是从长远看，竞争越来越激烈，开拓基层领域是对的，这项工作由你负责，你再找一个助手就可以了。”钱钱有说：“谢谢院长支持我的工作，我让吉玉见做我的助手。”白院长说：“你选吉玉见太合适了，但是吉玉见是院里的骨干，每周只能拿出一天时间，其他时间他还要出诊。”钱钱有说：“一天就够了。”钱钱有找到了吉玉见，说：“院长同意每周给我们一天时间考察基层医院，现在我们的诊所没有成立起来，我们每周五出去考察，考察报告你写。”吉玉见说：“你真是思维超前，不断产生新点子。”周五，钱钱有和吉玉见8点就来到了望北区医院，秦卫仁院长接待了钱钱有和吉玉见。钱钱有说：“我们是万江中医学院附属医院的，我叫钱钱有，是副院长，这位是青年中医专家吉玉见。”秦卫仁说：“两位好，我是秦卫仁。”钱钱有说：“秦院长，我们想谈一谈联合办院问题，我们定期派中医专家出诊，解决看中医难的问题。”秦院长说：“我们原来有两位老中医，因年事已高，现在不能出诊了，中医科就剩一个框架了，患者看中医的都到别的医院了，我们最缺中医，尤其中医专家，现在病房就有几位疑难病患者需要中医治疗，能不能马上给会下诊？”钱钱有说：“可以，这位吉大夫临床经验丰富，是我们医院的骨干。”钱钱有与吉玉见穿上白大褂来到了病房，住院医师是位西医，向吉玉见介绍了3位患者的病情。吉玉见望闻问切后，分别开了补中益气汤、小柴胡汤和柴胡疏肝散。离开病房后，钱钱有说：“秦院长，我们回去研究一下，有结果再进一步协商，再见。”钱钱有和吉玉见又来到了望北区中医院，韩小璐院长接待了钱钱有和吉玉见。钱钱有说明了来意后，韩院长非常高兴。韩院长说：“我就是汶江中医学院的毕业生，我非常怀念母校的老师。汶江中医学院有一大批知名专家，遗憾的是自己没有机会去跟名医学习。你们能送名医到我们医院出诊，我就有机会跟名医学习了。”钱钱有问：“韩院长，你们医院有多少医务人员？”韩院长：“医师28人，护士36人，药师5人，有中医职称的才16人，副主任中医师以上职称2人。中医人才严重匮乏，几次到汶江中医学院要毕业生都没要着，汶江中医学院应该加速培养中医人才，我们县级中医院的院长经常在一起开会，都存在缺乏中医人才的问题，有一个县级中医院就剩下6名医师了，院长都要急哭了，如果医师太少，医院就要降为门诊部了。”钱钱有说：“要满足区县中医院的需求，汶江中医学院还要培养10年，近几年汶江中医学院的毕业生省市级医院都不够分呐。”韩院长说：“我们区每年需要看中医的患者至少有6万人，我们区缺中医，患者只能去市内就医了。”钱钱有说：“燃眉之急，就是大型中医院派专家到基层中医院出诊了。”韩院长说：“对，或许10年内都没有别的办法，你们赶紧派专家过来啊。”已经中午11点半，韩院长留钱钱有和吉玉见吃午饭，钱钱有婉拒了。钱钱有和吉玉见来到一家饭店吃午饭，钱钱有说：“玉见，你说我们为什么不能让韩院长请我们吃饭？”吉玉见说：“不知道。”钱钱有说：“我们现在只是摸底，我们医院医生都忙不过来，
近几年也不可能派出专家，真正达成协议不知道多么漫长，我不能跟人家夸下海口。吉玉见说，钱哥，我们半天的收获是什么？钱泉有问，你说呢？吉玉见说，学中医。钱泉有说，我看到了巨大的市场和商机，现在中医兼职就能挣着钱，中医这个市场亟待开发。我说，你对中医这么热衷，拼命的学，原来你早预测到缺中医了。别的中医想出名最少干10年以上，你几年就成为名医了，你是难得的中医人才。老专家思想保守，都不想出来兼职，你可以在这个市场中披荆斩棘，乘风破浪，怎么干怎么有理。吉玉见说，我只不过学中医认真了点，还需要不断学习。钱泉有说，没有真才实学，只有续名有什么用？我们院有上百名青年中医，哪个能赶上你？你不但诊断准确，开的方非常有效，好多疑难杂症都被你攻克了，在中医领域你前途无量。吉玉见说，钱哥你过奖了。钱泉有说，你什么领导都不想当，真聪明，当上个领导天天开会，学的是左右逢源，但是把专业都荒废了，以后都不会看病了。自己有响当当的本领，到哪里都挣钱，一身虚名走出大医院就什么也不是了。吉玉见说，钱哥真有高见，话都说到点子上了。钱泉有说，我是当不了专家，我一看书就闹心，但是我会看形势，看未来，以后专业人才最吃香，发展是硬道理，挣钱也是硬道理。到基层医院调查，表面是考察基层医院现状，实际是寻找商机。你看看当前的形势，真是喜人又逼人，不抓住机遇就被时代抛弃了。吉玉见想，我都在这个市场中开发一年了，兼职的钱我也赚到了，我也不研究形势，我摸着石头过河。钱泉有说，时间不早了，回到室内就下午2点了，都回家休息，明天回单位正常工作，以后有机会再到县中医院看看。吉玉见回家后又看了2个小时伤寒论。晚间吃饭，吉玉见说了考察往北去中医院的事情，尤其是钱泉有对当前中医市场的判断。翁若梅说，文革10年，人才培养几乎停滞，恢复高考才几年，学医的现在本科5年才毕业。问江中医学院才有几届毕业生，基层医院又能分几个毕业生，基层中医院世代图也停滞了，老一代中医干不动了，新一代有没有接上？其实文革前基层中医院都有很多名老中医，现在很难找到了。吉玉见说，你怎么了解的这么多？翁若梅说，你周日出诊的南郊区中医院就能说明问题，南郊区中医院不缺中医人才的话，能聘用你出专家诊，让你割一大块收入。你每天能接诊那么多患者，说明3个问题，一是患者对中医信任，二是基层医院患者多，三是中医人才缺乏。这样一来，中医人才兼职就有了市场，当然个体中医诊所也能门庭若市，这种现象恐怕10年20年后都会存在。吉玉见说，狼走到哪儿都吃肉，狗走到哪儿都吃屎。钱泉有这家伙真有些狼性，他知道开中医诊所创收，又知道调研中医市场。翁若梅说，钱泉有专业知识确实差，但这个人也有头脑，他看透了当前的形势，沿街的一楼都窗改门做起买卖了，就连居民区院内的一楼都开起食杂店了，人们都在忙于赚钱，社会一派繁忙景象。钱泉有说的发展是硬道理和赚钱是硬道理没有错，他现在开诊所，以后还可能开医院呢。中医靠望闻问切就能看病，很适合基层。吉玉见说，挣那么多钱干什么呀？翁若梅说，以后咱买一套100多平方米的楼房，买一些精美书柜和红木办公桌，买几百本名著和医学参考书，再买台私家车，还有旅游等，这些都需要钱。吉玉见说，现在市场开放，有赚钱商机。翁若梅说，以前搞长途贩运叫投机倒把，现在叫搞活经济，支持长途贩运，以前赚外快是走资本主义道路，现在叫劳动致富。从小你就跟父亲学中医，又到问江中医学院读本科，又跟10多位知名老专家临床实践，加上你个人特别努力，学得扎实，几年就成为优秀中医了，这样你就有在市场中拼搏的基础了。吉玉见说，你怎么知道这么多？翁若梅说，我父母搞小食品批发6年了，挣了不少钱，听我爸说，他们市场有几个批发辣椒面的，一年赚得更多。我父亲经常谈经营的事，我耳濡目染了。吉玉见说，我应该怎么对待钱泉有？翁若梅说，
合则双赢，能挣钱就与他合作，但要时刻防范钱权友与狼为伍，要防狼咬。又是一个周日，吉玉见早7点半就来到南郊区中医院，诊室内外站满了患者。第一位患者是50多岁的男性，患风湿性关节炎。属于风湿在表之痹症，表现为头痛深重，关节痛，苔白，脉浮。风湿之邪克于太阳经脉，精气不畅。应该驱风、胜湿、止痛。吉玉见给开7剂羌活胜湿汤，水煎服。组成：羌活10克，独活10克，睾丸5克，防风5克，炙甘草5克，蔓荆子3克，川芎3克。第二位是60多岁的男性，患有慢性关节炎20年，属于痹症日久，肝肾两虚，气血不足症。表现为腰膝疼痛，肢节屈伸不利，心悸气短，舌淡苔白，脉细弱。并因为痹症久治不愈，累积肝肾，耗伤气血所致。治法：去风湿，止痹痛，益肝肾，补气血。吉玉见开了7剂独活寄生汤。组成：独活10克，桑寄生8克，杜仲8克，牛膝8克，秦椒8克，茯苓8克，肉桂8克，防风8克，川芎8克，人参8克，甘草8克，当归8克，白芍8克，熟地8克，细辛3克。水煎服。上午看了40多名患者，下午又看了30多名患者。复诊的患者占1/3，复诊患者都说疗效明显。周五，钱全友从医院要抬车，早6点出发，开了5个小时，来到了省内偏远的丰桐县中医院，发现有一位老中医的诊室内外挤满了患者。吉玉见感到好奇，问患者：老中医看病怎么样？患者：看病挺厉害，一次开3剂药，吃完非常舒服。找唐老中医看病，凌晨4点钟来才能挂上号，一天看60多名患者。吉玉见挤进诊室，站在唐大夫旁边观察，发现唐大夫开方一般都有枳实、柴胡、白芍、炙甘草和炒山楂、炒麦芽、炒神曲。吉玉见知道这个方是经方四逆散加焦三仙。四逆散为疏肝组方，功用透血解郁，疏肝理脾。焦三仙消食健胃，增进食欲。这些患者多数为肝脾气郁症，也就是肝胆病和胃肠病患者出现了肝郁气滞症。上午10点，钱全友与吉玉见来到院长办公室，朱年伟院长接待了钱全友和吉玉见。朱年伟知道钱全友的来意后非常高兴。朱院长说：我们县处于偏远山区，缺医少药，经济条件又差，病不重都不到医院来。我们医院每天门诊量很多，门诊医生只有20名，看不过来，再增加20名医生都不够用，可是到哪里去找中医啊？毕业生要不到，有经验的中医更找不到，你们大医院要能派中医专家支援我们，就是雪中送炭了。吉玉见说：我看你们医院也有名医啊，像唐大夫这样的。朱院长说：唐大中大夫是我们县的国宝级专家，出生于中医世家，临床经验丰富，名气大，周围县市的患者都找他看病，有时省里的领导也找他看病，名不虚传。这样午饭时我把唐老请过来一起吃饭。吉玉见说：太好了。中午12点，钱全友、吉玉见、朱院长、唐大中来到食堂进餐。朱院长介绍道：这是唐大中、唐老，这两位是问江中医院的钱副院长和吉大夫。吉玉见站起来与唐大中握手。吉玉见说：难得见到您这位名师。钱全友说：吉玉见是我们医院的优秀青年专家，特别愿意学习，尤其愿意跟唐老您这样的专家学习。吉玉见，你就拜唐老为师，下午就跟唐老出半天门诊。唐大中说：过奖了，吉大夫也是专家，我们互相学习。吉玉见站起来给唐老鞠个躬。唐大中高兴地说：下午你就在我身边坐着，咱们互相交流。下午1点，唐老开始给患者看病。唐老看病特点是先问一句患者的主症，然后号脉，看舌象，最后开药，诊断准确，用药精准。从复诊的患者口中得知，唐老开的药非常有效。唐老道出了一个给患者看病的好方法，